说故事的，听故事的，无论是谁都是角色，欢乐的，悲伤的，不管什么都值得分享。极客网加丢 story 献给喜欢故事的你们。Hello， 大家好，欢迎大家收听最新一期的《加丢 Story》节目，我是主持人哈迪，我是 Win， 我是丸子啊。这个《加丢 Story》节目，我靠，我这是第一次录啊，然后而且这样的配置，对，然后这个，然后我先介绍一下吧。这个 Win 呢，其实是这个我们新来的这个机核的员工啊。其实以前也是这个时间轴的小助手，对，然后大家应该在那个马料派对的节目上已经见过我，对，女装大佬，对，对，然后呢，就是也是这个王国之心的一个系列的玩家，对，一个小粉丝，对，小粉丝。然后丸子老师呢，其实大家其实听过老的这个机核激战节目，其实是。比较熟悉的哈，感觉突然出现在王国之心里就特别跳啊。对，但是其实也是今年我们这个机核 E3 史格威尔艾尼克斯直播的时候，我们请了这个嘉宾啊。嗯。然后丸子老师其实是这个王国之心系列的这个忠实粉丝，其实也就是每一座都玩过，出新作就会买，但是一个白金都没有。但是呢，其实也是最近也刚入手一个1:1的剑刃，是不是丸子老师？是，我还写了篇文章。对，然后反正。今天呢，其实大家也看这个封面，其实也看见了，我们今天要录这个《王国之心》的故事节目。哎，然后为什么要录这个《王国之心》节目呢？其实我们这个一个呢是这个《王国之心三》呀，在这个1月份就要和大家见面了。对。然后因为《王国之心》，其实大家也知道啊，这个系列就是从来没出过这个官方中文。是吧？然后再一个呢，是这个系列的作品其实是挺多的，对吧？然后他这个故事线呢错综复杂。对，这丸子老师刚才在录节目之前也给我讲了，他这个就是他并不是按照1、2、3的顺序给你好好给你讲，对，是给你讲故事的，对，对吧？他那个顺序很复杂，他也说不上是倒叙，说不上是插叙，反正就是很随意感觉。反正就是随着野村的心情，然后再随意。其实也不是心情，咱们之后会说到的这一点呢，就是他其实有他自己的一套想法在里面。行，那咱到时候再说啊。然后呢，再一个呢，就是这个《王国之心三》啊，就是我看这个。不管是 E3 也好，还是 TGS 也好，就公布新预告片的时候，这个老玩家啊，像丸子这样老玩家，多一个镜头，就感觉就是射爆，是吧？对，就是觉得特别嗨。因为这个《王国之心三》相当于会对前面所有的故事进行总结，相当于如果是老玩家的话，他看到和之前所有的故事都会相关的，不管是任何一座都会有关系，所以他会很激动。所以呢，就是，然后但是我们这种新玩家呢，就是我是。就是也玩过啊，但是我就是对这个故事其实就是完全的不太了解啊，所以你在你们嗨的时候，我就不知道你们在嗨什么。对，然后再一个呢，就是这个《王国之心三》其实要出的时候，我这回也是挺想玩的啊。对，然后我就觉得像我这样的玩家啊，就是可能玩过《王国之心》个别做的，然后没这种啊这种就是熟悉。了解故事的这个玩家其实还是比较多的，对。然后其实我就想让丸老师把丸老师请过来啊，对，然后给我们梳理梳理，就是《王国之心》系列啊，这个故事到底是怎么讲的？是，对。然后呢，我们这个第一期呢，其实也算是开一个《王国之心》的坑啊，对，这也是咱们集合啊，加里奥 story 节目第一次录这个日式。游戏的节目，对，是吧？我觉得其实《王国之心》也不能算是这种传统日式，其实它是一个很日本走向国际化的这么一种感觉，因为它相当于迪士尼是国际化 IP， 而且其实结合了一些 FF 元素也是国际化，其实它是代表日本走向国际的一个这么一个作品。可以。然后呢，再一个呢，就是说这个也有很多这个像我一样啊，就是喜欢咱们这个日式
游戏作品的节目、嗯、是吧，节目的需求其实还是挺多的，嗯，对吧，所以我就觉得哎，正好是赶上这个王之音三发售啊，然后还有我想是一月份就和大家见面了，1月25号，对，1月25号，所以呢我就也正好也借着这个时机呢哎，开一个日式游戏的这个坑啊，也算是一个初次的尝试、嗯、啊，我也是第一次主持这个家具 story 节目，其实有点紧张、嗯、有点小紧张啊，我这个嘉宾什么的就是也都不是这个常规配置，对，也不是常规配置，我就觉得确实比较生疏啊，所以说有一些什么失误什么的也请大家多多谅解啊，行，然后那个本期节目呢我就觉得啊，就是先让啊王老师给我们讲一讲这个一代的这个剧情，嗯，然后呢在这之前呢也是有一个序言的部分是吧，对，说想给我们讲讲这个王国之心啊系列开发的这个小秘闻是怎么诞生的、哎、是，我觉得这挺有意思的，诞生之初啊、嗯、这个也是在讲故事之前的一个小小的一个小趣闻是吧，是，行行行，那我觉得我这边啊，介绍工作其实已经结束了，我觉得现在可以把这个话筒这个主权交给豌豆老师了、嗯、好吗，我们好，先从这个系列秘闻开始，咱们其实说是系列秘闻、啊、就是很多人都想一个日系游戏公司史威尔，其实当时还是史威尔还没有合并、嗯、然后他是怎么去和像迪士尼这样的企业一块儿合作、嗯、做出这么一个游戏的、嗯嗯，其实这件事情的开始呢是在 FF8 开发的过程当中，是 FF8 还没有上市的时候，那得是2000年前了感觉，对、嗯、当时呢是这个事情其实可能大家都不知道，当时的史威尔和迪士尼哲判是在同样一个大楼里边办公的，是不同层，然后呢史威尔当时有一次他们在电梯里头，当时在电梯里头的人呢一个是史威尔，他是业务执行议员，他从中国的这个职位来说呢，他是一个这个公司的商务专员，他这个人呢叫桥本真司，桥本真司在电梯里遇到了，我查了很多资料，这个我没有找到是谁，就是当时他只是说是一个迪士尼的高层、他当时在电梯里遇到的是迪士尼亚洲互动部门的一个新上任的日本员工，叫内海周人啊，对，就是相当于这个内海周人在电梯里跟这个桥本真司聊，就是想我们迪士尼其实很长时间也没有游戏了，你们那边做游戏不是特别强吗，那会儿就是这个最终幻想如日中天的时候是吧，最终幻想如日中天 FF7 已经大获成功嘛，然后就是说我们是不是能一起合作做一个游戏，有没有这个机会，嗯，当然这件事情其实对于当时的史威尔来说的话其实也是一个很好的机会，因为史威尔一直在做国际化的尝试、嗯、FF7 就是一个第一个国际化的方向嘛。这个事情很快被采纳之后，乔本真司找到了当时还在史威尔的坂口博信，这个人可能大家都很熟悉，是相当于是 FF 的生父嘛，坂口博信在他们在一块商量这个，就相当于当时是桥本、坂口，还有当时同时野村这个身份呢是旁边莅临旁听哦。当时是这样，我看过一个传闻是他们三个人是在公司的电梯里面，然后坂口和桥本他们两个人在聊，野村是刚好顺路站在旁边，他是一起搭电梯的。对，结果最后躺枪变成了系列制作人、哦、有点这种感觉、哦、但是说到坂口的游戏，我觉得哈迪你应该比较有一个游戏叫武藏传，武藏传 PS 上那个 PS2 了吧 PS 的、哦、PS1 的武藏传，这个游戏、嗯、制作人是坂口博信、哦、角色设计是野村哲也，哦，所以当时是他们是这种已经有过合作关系、哎、确实是哈、啊，就武藏传我看那个封面就有点王国之心那意思、啊、对、啊、其实当时坂口博信他的一个想法呢就是我希望这个游戏它是一个 ARPG 的游戏，有动作成分的，对，而且对于这件事情来说，其实野村也是很感兴趣，因为野村在当时的时候、嗯、他是很喜欢超级马里奥64的，超级马里奥64那种 3D 的动作游戏感觉给他带来了一种很大的冲击力，冲击、啊、这件事情呢后来在野村和那个刚才我们提到的桥本真司、嗯、他们商量之后就是先确定了一个方向，就是可能这个游戏要往 ARPG 的方向去做，对、坂口博信当时
他是比较想去往二线这个方向去退，已经开始激流勇退了。对，啊、其实也后来就那个坂口也离职了嘛。啊，对，是。然后野村呢，是当时公司算是比较有上升期的这么一个新人 ，FF 7当时他是参与制作团队，也是一个联合制作人中其中之一嘛。嗯，正处于这个事业上升期，包括、啊、对角色设定的功底也很好，所以这件事情他觉得交给野村很合适。有点那长江晃，推前浪。对，虽然坂口这么想，但是野村现在就是，我是野、啊，我叫野村，我现在慌的一逼。当时就是说，结果这个事情，他面临了几个难关。第一个难关就是，这是他第一次独立担当制作人的第一个游戏哦，就是像我一样，就是开始独立担当这个，对，开始独立主持《家教 Story》节目。而且你，而且关键是我也有点慌。他当时自己成立了一个制作组，叫 Hikari， 就是光。光组，对，这个光组是和他说就是和 FF8， 因为这事儿 FF8 咔吸烟嘛，他相当于 FF8 并行的时候，他开了一个组啊、哦。但有意思呢，这个组只有他一个人。那因为做个屁啊！先开始做游戏之前要立项，哦、你要写立项书给你的高层、哦，因为和迪士尼合作，你还要让迪士尼去通过这件事情，相当于他比之前做我在史威尔做游戏，我只需要给史威尔高层提，是，但是我需要同时给两个高层提，而且只有我一个人在写。我觉得这个就有点史威尔就有点刁难这个新人的意思，我靠！其实当时双方在达成这个合作意向之后。双方对这个游戏，一个是史威尔方面和迪士尼方面产生了两种不同的声音。史威尔方面，他们希望以米老鼠作为游戏的主角来开发一款游戏。嗯，迪士尼那边，他们不太希望让自己的一线 IP 出现在一个全新的游戏系列里面，他们希望让自己一个更刺激重要，但是也很重要的唐老鸭做主角。哦，但是野村的想法是，我不采用这两边，而是我采用一种更原创的方式，嗯，去开发一个原创作品。他想做一个完全新作。对，然后同时你可以看到，在《王国之心》里面，跟《王国之心》跟索拉一起旅行的，其实就是唐老鸭和高飞。其实这个设定，但这是后话了。对，但是现在想起来，可能就是当时是迪士尼方面的一个想法，他是折中了迪士尼的想法方案，嗯，然后废掉了自己。史威尔他那边的想法，史威尔那是想怎么着来着？让米老鼠当主角嘛？哦，结果但其实米老鼠的地位大家也都知道，在这游戏里是很重要的。米老鼠这个地位在游戏里面，相当于是，主角就是正义这一方最强的一个最强战力，对，最强战力。然后他是整个故事延续下去的关键人物，但是他不是主角团，主角团的这个。小伙伴对，结果到最后就变成了索拉这个原创角色作为主人公，嗯，唐老鸭作为相当于男二号，可以这么说，魔法师唐老鸭，魔法师唐老鸭一直是跟在主人公身边的关键性角色，嗯，米奇作为是李主角，李主角，对，他不是表主角，啊、他是李主角，所以野村两个主角，相当于野村最后的方案是满足了大家的需求，折中了，对，同时自己的想法也得到了实现，可以，可以，可以，对，这件事情是他在这一年期间的干的非常痛苦的一件事情，就是在光组一个人对策划了一个方案，对，就是这个方案，这他用了相当于一年的时间。当时野村其实也不算个新人，但是他是第一次当一个领导者，对 ，team leader， 对，明白。相当于以前他是相当于好几个制作人一起做一款游戏，这是他立项的时候就是他一个人，是是是，对。然后这个游戏其实最开始相当于它的基本雏形就定了，嗯，它是一个 ARPG，嗯，且它是一个以原创角色为主角，嗯，然后加上迪士尼人物这么一个方向，明白，这么一个游戏就这个方向就确定了。好，然后但是呢其实这其中我们在实际上玩到这个游戏的时候发现里边并不是只有迪士尼的人物和原创角色，还有一个很关键的元素是 FF 里的登场角色。哦，就是我们在里边会看到很多最终幻想里的角色，像克劳德、萨菲罗斯、斯考尔，对啊，啊，然后他们其实是也是野村在剧情设计上，因为野村他不只做角色设定，他还在做剧情方面的设计。嗯，剧情设计上来说的话，有些场景他在写的时候发现迪士尼的角色嗯不太适合这个场面，
就是如果作为一个剧情关键角色是一个联络人，他不太合适，要是太可爱了，对，或者说很突兀，很突兀。但是如果我在这块放一个原，换一个我再画一个原创角色，放在这个场景里面去，嗯，看上去又很普通，就是没有那种冲击感觉，明白？就是没有让玩家一看眼前一亮，嗯，这是想到了 FF， 而且当时正好是《最终幻想七》和《最终幻想八》刚刚这两个作品刚刚。出现的时候，而且相当于最终幻想十其实在后续是添进去的，所以最终幻想十的那个角色在里边没有什么特别大的戏份。最终幻想十发售的时间是王国之心一代发售的前一年，然后野村他在写策划案的时候，最终幻想十其实是还没有卖的。哦，对，所以这个最终幻想十的角色可以看大家看到，其实就是以三个小孩可以说是索拉的玩伴这种身份，嗯，但没有什么关键性的剧情。时代的主角提达斯只是一个小屁孩，然后可以跟他战斗，但是只是小孩这种小孩之中的拿木棍比比剑。行，然后说这个八代的角色呢，八代的角色大家这会儿已经是都认识了，对，斯考尔，对，感觉他一定是一个爆点，对，啊、但是就是斯考尔也在。最终幻想王国之心一出场很早期，嗯，然后当时其实这块也是野村的一个小想法，他是说如果我要增加他的，其实我们可以看到王国之心里面斯考尔他是叫 Leon 哦，他不叫斯考尔的原因啊，这个也是他当时野村自己想的，我要增加这个剧情上的冲击力的话，上来其实大家看到那个剧情是索拉他们拿到了一个信息，说你去找一个叫斯考尔的人，然后结果玩家到那之后一看，哎，这个不是斯考尔吗？后来他一想，对，斯考尔全名不叫斯考尔的 Leon Hart， 哦，他是把 Leon 中间这个词给提出来作为一个人名，嗯，然后玩家看的时候就会有这种冲击力，可以，他会把相当于 FF 是一个在这个整个系列中，他埋了一个梗，我知道，对，是一个能让这个作品更加精彩的一个，就是大伙儿就是玩家在玩到这儿的时候，哎，看上一个像斯考尔的角色。但是呢，这个游戏里管他叫这个 Leon 是吧？是，对，然后就感觉是埋下一个这个悬疑啊，就是有一个悬念在里边。对，这个悬念很快就会被实现，而且大家会期待后续的更多的角色出场。嗯，其实对于这个作品的设计来讲的话，它后边会期待东西会增加。其实这是一个很好的想法。其实这也是《王国之心》系列一个特色啊，就是它这个剧情上有无数这个悬念哈。对，一定就是让玩家在期待后续的作品当中才能展现出来。对，嗯，所以咱们最后呢，再把这样，基本上我们最后再来讲讲它的命名。嗯。王国之心之所以叫王国之心啊，感觉是一句废话。怎么不叫这个光之心啊？对，王国这两个字其实蕴含了有他们制作组对这个游戏的一个期望，他们想建立一个自己的王国在这个游戏之中，哦、所以一开始想提交的名字叫 Kingdom。Kingdom。但是提交的时候发现 Kingdom 已经被商标注册过了哦，后来这也是这一大词儿啊，对，然后后来就是说我们再把这个作品里最重要的心这个元素加到这个名字里头，用一个复数形式叫 Kingdom Hearts 哦，所以这个游戏最后把这个名字就诞生了，就它其实是一个复数哈，对，我觉得这个咱们这儿这个中文翻译其实是这个很难体现出来这个味道的哈。对，其实中文的翻译叫王国之心呢，咱们接下来我们进入到下边，就是我们来说一说。哎，王老师，我先打断你一下，就是你刚才说那些秘文都是你从哪儿看的呀？不是你瞎编的吧？我操，这些其实，大家可以在 Wiki 上其实就有一些记载，然后在《王国之心》最早的《王国之心》的攻略本上，最后有一段野村哲也的访谈。这个是一代的这个攻略本是吧？对，一代的攻略本后边的野村哲也的访谈，他都提到了当时的一些制作秘闻。大家可以在这个我们的手机应用上可以看看这个时间轴啊，就王老师也把这个秘闻的这个照片啊，已经。在节目里边给我们展示一下啊，好，然后呢，我们现在说完了它的是怎么诞生的了，那我们来看一看，其实对于大家来讲，很多的新玩家他会很迷茫的是一点，王国之心的故事设定，它的设定层面上，野村哲也是下了非常大的功夫，以至于王国之心三，他在采访野村的时候，野村就说，其实我们现在在写剧本的时候，经常要回去翻以前的设定，因为我们现在都可能不太记得当时是怎么写的了，太复杂了，太十分的复杂。再一个就是时间过得也太久了，对，
他会联系的很多，但是王国之心这么多代作品他没有出现过吃书的情况啊，就是他是延续着他的基础设定一环扣一环的故事设计，完全没有违背过以前的设定。对，所以也就是说他的设定的完整性是很强的。今天就我们在聊这正式故事之前，我觉得非常有必要咱们说一下它基础的一些故事设计，我们尽量在这个设定里面不要涉及到后边的剧透。行，这是一个等于说是前沿是吧？对，有一个系列基础的设定。 对，相当于我们在其他节目里我们带大家先了解一下我们所处的世界是个什么样的结构。你听故事都有这个故事的架子，对，是吧？哎，王老师请。对，就是咱们既然说到世界这个词儿，先说说王国之心的世界，它是一个什么样的世界？嗯，王国之心的世界构成呢，其实它是分成了三个位面。对，嗯，一个是光之，叫光之世界的位面。嗯，这个位面其实就是我们会看到什么那些迪士尼的那些世界。嗯，就是我们在《神王之心三》看到那些什么超能陆战队的世界、玩具总动员世界，他们属于光之位面的。光之位面，包括、就是、是不是这些迪斯尼的这些动画的世界，还有一些原创的，比如说主角一开始在的那个命运岛，哦、它也是光之世界的。明白，明白。光之世界的有一个特点呢，就是光之世界是正常时间流逝的。嗯、这个后边会解释，在我们说后边时间。好，它的时间流逝是和其他两个世界是不一样的。先大伙先知道啊，光之世界它是最正常的、嗯，但是光之世界的结构是最分散的。最分散的，相当于我们它的所有的迪士尼世界以及它的命运岛这种世界，是相当于在故事中被称作世界，或者也可以称作星星。嗯、一代刚上来，他们在仰望星空的时候看到的所有闪亮的星星，嗯、就是光之世界的不同的。也可以说是星球，也可以说是他们的那个空间。嗯，这个是光之世界的一个基础。啊、嗯，光之世界因为是分碎的，所以他们原则上，他们光之世界世界和世界之间的是存在有障壁这个东西。哦，也就是说，我们在一代的时候，为什么我们主角必须要搭乘一个积木船才能突破这个障壁到其他世界？哦，我觉得那个二代是不是也有这个设定？二代、三代、啊、对都会有，因为我玩过这个二代啊，就感觉是乘着积木船在各个世界这个游走，是吧，斌啊？不同的角色，就是比如说睡美人，她是不能到白雪公主的世界去串门的，啊、但是索拉可以。对、啊，这就涉及到一些，比如说护甲，或者说一些载具。有了这些东西保护，你才能在世界和世界之间旅行。明白，明白。但是我们现在说到突破次元壁啊，刚才Wing说到了一些护甲载具，这个我们之后再说。因为突破世界和世界之间的旅行方式有很多种。嗯、我们在一代里头可能看到的就是积木船，行。但是其他作品里头会有不同的，这个我们后边再说。暂且知道有一个交通工具啊，就是这个积木船。对，积木船它因为它的物质构成和其他不太一样。好，然后呢？除了这个光之世界，还有一些就是还有一些可能涉及到剧透的，我现在先不说。好，大家现在先知道有光之世界这么个东西。好，紧接着是暗之世界。嗯，暗之世界就相当于光之世界的影子。哦，但是暗之世界它没有被拆散，它是连续在一起的。就是说，你比如说这是白雪公主世界，你溜达溜达，哎，到睡美人的世界了，就有一个。就有一个里世界，对，这是一个里世界，这个里世界是相连的，而且这个里世界的话，如果大家想体验，可以玩到是《王国之心 2.8》中的《王国之心 0.2》。嚯，这个 0.2 基本上就是在暗之世界之中的。你说这一串，他妈不累 啊！已经是顺口溜了。作为一个《王国之心》粉丝应有的素养，就是熟练的念出任何一座的名字啊。这也是这个 PS4 上的对发售的现在。最新的作品、啊、而且就是说 0.2 的本身的制作是以王国之心3的规格来制作，以所以如果大家想这相当于一个王国之心3试玩版。好，可以体验到这个暗之世界、啊、对，是吧、啊、暗之世界呢和光之世界是有一个叫一个门来相隔的。嗯，就是暗之世界不通过这个光，相当于暗之世界要走一个光之门，光之世界要走一个暗之门、嗯、到来相当于世界之间的有一个门、啊、对，就魔兽里黑暗之门是吧？可以，黑暗之门是连接星球星球，这个是连接两个位面。哦，我相当于这个你都懂，这个位面只有这么一个通道。如果你被困在了暗之世界，那你必须要找到这个通道，可能一辈子也出不来。对，这也就是说我们在看到那个就是所俗称的剧照片的水姐，她在暗之世界里头徘徊，她在找这个门，她一下可能找了十年都找不着。但是在暗之世界的十年和在光之世界的十年其实是两个概念。对，因为这叫刚才说到光之世界的时间流逝这个问题，
暗之世界的时间 流逝是不一样的，它的时间流逝几乎可以理解成是静止的，它没有时间概念。那就是等于说光之世界它走一年，暗之世界它就可能也就是几秒或者几分钟，它就是绝对静止那种感觉，也不是绝对静止，也不是绝对，就是缓慢流逝。对，只要你会从他们会有一定时间内走到另外一个世界，这个世界我们再说啊，光之世界和暗之世界之间有一个类似于不稳定空间。我操，量子领域。这个不稳定空间被蚁人对被设定成夹缝的世界。嗯，这个夹缝的世界我们在游戏里头可以看到，一个是米奇有个师傅，嗯，他所在的那个不可思议的塔，这是夹缝的世界。哦，这是第三个世界，叫夹缝的世界。对，夹缝的世界，在夹缝的世界之中呢，嗯，包括其实我们今天讲到的结尾，索拉他们也是到了夹缝的世界。夹缝的世界不通于另外两个世界，所以说夹缝的世界要去另外两个世界会有两个通道去通到其他两个世界。明白明白啊，好，所以我们就把这个世界构成讲完了，光明的世界、黑暗的世界和夹缝的世界。行，这个游戏里就基本就分成这个三个位面。明白明白，好，现在已经有这个技术了。对，然后第二点呢，就是这个游戏里的所有的物质构成啊，这个很关键，这个会涉及到，其实大家看游戏里的很多怪物，有两种主要的势力，一个是无心，嗯，一个是无存，嗯，生命的构成它是由心、灵魂和肉体三种这个元素组成。对对对，嗯，但是呢，还有一个是隐藏的，相当于是黑暗，但是这个黑暗没有在就是安塞姆的报告书中里边记载。对，但是他理解成他的解读是心中的一部分，就是相当于人的心有光明的面，有黑暗的面，是吧？啊，那安塞姆其实做了一个实验，这个心魂和肉体。咱们介绍这个万物结构，就可以说安塞姆做的这个实验啊，他做了一个生物实验啊，相当于他尝试着把一个生命的心取出来之后啊，他发现一部分的东西变成了由黑暗物质构成的一种生物，如果是生命体的话会变成这种东西，这个东西就是我们在游戏中看到的叫无心的东西，就变成一种怪物。是不是那个在游戏中的敌人啊？对，打了那个，对对对，就是小黑颜色的。好吧，对，而且呢大家可以看时间轴，对，它这个东西叫什么，无心，无心。对，在后来其实官方在解读上就是从黑暗中诞生，最终也会回归于黑暗的没有心的人，这是他就直接就可以理解成是心中黑暗的具象化。明白，这是无心。好，然后安塞姆其实我们今天讲到的一代的故事剧情可能不会涉及到啊，会有就是我们的心没了，刚才说灵魂和肉体去哪儿了啊，灵魂和肉体会形成一种叫做无存的怪物，等于说这个无存是另外两个元素一起组成的。对啊，然后无存是由这另外的灵魂和肉体一起组成的，一起组成的。然后如果说这个我们剥夺的这个生命啊，它是一个非常弱小的生命，比如说是个松鼠、蚂蚁啊，别说蚂蚁，蚂蚁太弱小，还是个松鼠啊。如果是个松鼠啊，它就会变成一种比较低级的小无心，因为它心中的黑暗面没有多少。明白。如果然后它的那个无存呢，也会变成一个就是二代中会看到那种白色的小怪物哦。啊，它是无存，等于说这是两种怪物。对，它是根据什么强度然后来，对，是根据你本身这个生命体的心的强大程度。啊，当然如果你的心中很强大啊，你是一个 boss 啊，如果把你的心取出来啊，如果你是邪恶的 boss 啊，就会形成你的黑暗面就会很大，它会形成一个无心，就会变成特别大，就是就跟其实后面剧情中会提到，无心是黑暗那一块，对，它的黑暗就很强，无存是光明这块，也不算是光明，也不可以不说是光明，就是它的肉体和灵魂。好好好，这个生命体的构成是这样的，如果非生命体，因为他们没有灵魂，就可以成只有心和躯壳。哦，他们的心取出来之后，他们的他们没有魂，是吧？对，他们的躯壳可能会因为失去了一个联系的东西，而就是粉碎，像就是我们在一代中看到的那些粉碎的世界，其实就是他们的心，他们世界的那个世界的心被无心所破坏掉了，哦，所以那个世界变成碎片了。等于说就是说王国之心世界里边有两种生物，你听我说，你先听我说对不对啊，就是说有一种是有生命体有灵魂的东西，还有一种是就是也有是那种没有生命体，就是跟土地
哦，明白明白，就是他们没有灵魂，但是有心和这个躯壳，是吗？万物都有心和躯壳。哦，有生命的有灵魂，明白，是这么个东西，就是相当于这个是个土地，它是个山，它也有心，哦，它有躯壳，但是我可以没有灵魂，对，我可以把它这个山的心扒出来之后，这个山啪就碎了，然后就消失在虚空之中了。明白明白明白，好，这个就是万物构成，对，万物之心的万物之心。对，好，那么我们接着听下面。那我们再说到心这个事情之后，嗯，我们再说一下，就是游戏的标题《王国之心》。嗯，这是一大坑是吧？对，嗯，王国之心按照官方的定义，嗯，有两个说法，一个是王国之心，一个是世界之世界的中心。世界的中心。但是如果发现大家如果是魔兽玩家更好理解，就是魔兽的原初力是有原初的光之力和暗之力。嗯，但是王国之心相当于原初的光之力加暗之力的集合体。对，它是。它是一个世界的支柱，可以理解吗？对，在游戏的系列之中，真正的王国之心，我们说真正的，嗯，就是排除一代最后和二代最后出现的，还有真假王国之心。对，嚯，一代最后出现的心其实是世界的心，世界的心，但是它不是构成宇宙的这么一个大量级的东西。然后二代最后其实是被创造出来的人造的，他想通过人造的形式再现王国之心。其实，但是力量也没法比。真正出现的是《王国之心：梦中降生》，也就是我们说到的 BBS 里面 PSP 那一座，对，出现最后结尾中会出现的一个新形状，看上去跟星球一样那么大的一个东西。等于说有三个王国之心是吧？对，是，但是真正的一个是在梦中降生的那一座，还有一个就是手游《王国之心 Keychain》，就是现在也在运营的第一部的结尾出现的。明白明白，就是说我跟你说我对不对啊，就是说这个现在王国之心呢，嗯，一共有三个王国之心是吧，嗯，然后第一个掌管世界是在一代里出现的，对，是吧，然后这个二代是掌管宇宙的这个王国之，二代是假的，二代是人造的王国之心，哦，但是它可以同大概它也同管宇宙是吗？不是，嗯，它相当于他们想造的这个王国之心是一个劣化品，非常的劣化。哦，人造王国之心，对，假王国之心。对，好。然后还有一个就是真正的王国之心啊，然后它是在这个 PSP 的啊《梦中诞生》还有这个手游 Keychain 里出现的王国之心。对，好好好，等于说现在我们所知的王国之心有三个。对，好。那我觉得就是后面其实还有一个关键的剑刃。剑刃就是 Keyblade， 嗯，在游戏中我们在武器是吧？是武器，嗯，而且好多人就说嘛，就是说不喜欢王国之心有一个原因，他觉得这个武器的打击手感很奇怪，他觉得这不是斩击的打击手感，感觉它是个棒子在敲东西。哦，那没，但是我觉得没有问题，它就是个棒子，不是刃，它叫剑刃，哦，但是其实你可以看到我，包括我之前做的那个评测，是它是根棍子，是它敲在那个怪物的身上的感觉就跟敲气球一样，敲击，它不是一个刀哈，对，它是或者剑什么的，对，但是其实后边有一些，它你实际玩的时候，它会有一些比较看上去比较锋利，它是斩击那种感觉，它剑刃是那个钥匙那个意思，对 对, 对，它这个钥匙其实就是和世界之心是有关系的，嗯。就是当然我们这是索拉在旅程之中持有剑刃的被人被称作一开始被传说中称作剑刃的勇者，嗯，在他们现在这个时间点呢，就是只有被选，只有我先卖个关子，是只有被选中的人才能使用剑刃，这是日系游戏里很常见的，被选中的人，对，我拔出这根剑我就可踏上了冒险，但是这个剑刃呢，它相当于它会自己以一定的规则，我先卖个关子，这后边涉及到很多的剧透。哇，他会选择到自己的主人，这个剑刃是不可能会被别人抢走的。就是比如说，这剑刃选择了哈迪，嗯，我丸子，我把你的东西偷走之后，嗯，他会从我使不了，不是，他会从我的手上消失，然后再回到你的手上。哦，等于他一直是他会对，他会选中了你，他不会离开你，忠诚度100%。对，嗯。就是你有只要有这个资格就可以拥有。咱们再说说剑刃有几种种类。剑刃现在我们在故事之中可以看到有就是一代的故事，后边剑刃也会涉及到后边的剧透。剑刃基本上分成三类。第一类是光之世界的 Keyblade。光之世界的 Keyblade 就是索拉一开始拿到的那把 Keyblade。是它是银色主体，然后握把是金色的。然后这个是
这个是光之世界，还有一个暗之世界呢，是米奇打的那把，主体是金色的，握把是银色，他们俩相当于是反的。这两把剑刃的基础的功能是能够封锁世界之心的大门，这个是一代剧情里面最后披露的这个功能的使用方式。明白明白。但是其实最开始分成这两大类，而且一代也就只登场过这两把主要剑刃，当然我们故事中获得的其他的有各式各样，到时候咱再展开是吗？这那些都是装备，就是都是你可以理解成是皮肤，但是核心是那个东西，是剑刃。对，核心是索拉一直拿的光之世界剑刃。行，那咱现在主要介绍就是两种是吧？不是，我刚才说了，这是两种，这是，但是这两种不，他们不代表力量，就是说不是光之世界就是光之力，暗之世界就是暗之力，他们俩是中性的。明白，明白。他们俩的作用只是用来关门和开门，就是你有王国之心这个，你有剑刃这个东西，你可以把通向王国之心的门打开或者关闭。他们两个本质上就是他们看起来那样，是一把钥匙，只是玩角色们用他们来战斗而已。好吧，不不不，除了这个病，我要跟您补充一点，他除了战斗功能，最重要的，他在一代的主线，索拉是去锁门，锁门必须通过剑刃，没有一个剧情上的有什么一个功能。然后其实二代很尴尬，二代索拉要开门，开门也要用这个东西，也用剑刃。对，你有钥匙得有门啊，对，得有锁啊。对，所以这个是剧情中也是一个很关键，就是它所有东西都是以门被封闭的门和对应的钥匙来进行的这种关联，就是包括我们说的王国之心，它其实也有门，它也有一把对应王国之心的开门的钥匙。对，这个是最终极的钥匙，它是光和暗的集合体，这个就是我们再说一把，这就是相当于这是作品中很关键的道具，可以大家提前说，它叫 Keyblade。Keyblade 这个故事剑刃，对，它不是那个剑，它是罗马字母的那个 Key， 写作 X。但我不能管它叫剑刃是吗？但是你读的话，就是读按罗马音来读，它就叫 Keyblade。哦，他就觉得他这是他做的一个。设定，除此之外还有一个特殊的一个剑刃，叫人之心之剑刃，人之心之剑刃，或者说人心之剑刃。它这个剑刃的功能是去可以列成杀人武器，就是刚才我们说这个心如果离开你的身体，你的身体会被分成两部分，无心和无存了。这个心怎么掏出来？就是这个剑刃如果捅了你了，你的心就会被强制拆出来，他可以去，就是他相当于可以去杀害任何的人，感觉会被剥夺我的灵魂，对，感觉啊，这是一个相当于邪恶势力做出来的一个剑刃，人之心之剑刃。对，嗯，这个是在一代之中出场的，是光之剑刃和暗之剑刃和人之心的剑刃，但是刚才我们说到那个通向真正王国之心的 Keyblade 并没有在一代中出场，也没有被提及，它是一个后边很关键的设定。好嘞，后边还有吗？王老师，咱们的基础设定部分，基础设定其实我们最后再就是再说一下这游戏里边，刚才其实我们说到了一个敌人，就是黑暗势力。黑暗势力其实我们主要与其战斗的就是创造出，就是以统领无心，相当于无心被可以列成它是一种黑暗的势力。黑暗的势力它是有一些迪士尼的反派，它比较核心的就是睡美人的那个公主，那个魔女，睡美人之中的那个魔，那个，魔女叫什么来着？你还记得吗？梅菲斯特，我记得是这样一个啊，是梅菲斯特，是睡美人中的这个 boss 是吧？对，其实他是在前期剧情中一直在统领无心的这么一个，就是安吉丽娜·朱莉演的那一个。好吧，好吧，好吧。还有一些，比如说像迪士尼的那个哈迪斯。就头上冒着蓝火那个冥王哈迪斯，对，还有像米奇很多电影里面的那种最讨厌的坏人，坏彼得，那个，对，皮特，这都是这个黑暗势力。对，这些都是很经典的黑暗势力。然后还是就是说他们是无心方面的，无存方面呢，就是他们是一个更独立的势力。后面也就是我们在剧情中，其实大家如果看过预告片，就是十三机关，十三机关最早是统领无存势力的这么一个反派组织。十三机关就是那个黑衣人是吧？对，就是我们俗称的黑衣人，黑衣人，这也是后来其实才知道的神秘组织。对，啊，除去这两个呢，然后我们还有两，也一个比较特殊的，就是后面作品才会涉及到的。行，
然后这里也就不先多说了，可以在我们再来后面作品的时候再说到这个后面的东西。行，我觉得这个基础部分其实啊已经这个铺已经都铺垫完了，嗯，是吧？然后丸子老师，然后现在要开始展开这个一代的这个故事了。索拉呀，刚开始他是从梦境开始的整个的一代的故事。然后在这梦境里头呢，索拉被一个神秘的声音所引导，然后引导他你选剑啊盾啊什么的，引导了一些 对，然后教你一些战斗的基础。当时索拉就觉得哎呀，自己做了一个梦，他也不知道这一梦什么意思，但是只是在梦里头自己选了几个一个钥匙型的武器，对，还挺酷的，对，进行了一次战斗。然后索拉其实这个他们生活在的小岛是一个叫做命运岛这么一个地方，这个地方呢经常有一堆小孩过来玩，然后其中呢有三个小孩关系特好，他们这三个小孩呢分别叫索拉，就是天空，利库呢是和日语陆大陆的那个陆，我也不发音了，我说英语不准，和大陆的音差不多。然后凯利其实有海的意思，是他那个利是凑的，对，他一开始想就读开，然后开不好听，还是加一个利吧，对啊，三个好朋友经常一起玩，然后他们仨就在聊天的时候，利库就说呀，你说我们在这个小岛上天天没啥意思，咱们你看那大海那么广阔，外头世界那么大，是吧，咱们走出去看看呗。另外俩人啊就说，哎，这挺好，是吧，我们也觉得这都玩腻了，天天一说玩就来这小岛没劲。然后三人说怎么走呢，我们这样，这树这个上头小岛上好多椰子树，我们把这椰子树砍了，然后做个木筏，找点布，找点绳子就可以走了。对，非常儿童文学的桥段啊，是。但是呢他们把木筏完成之后呢，索拉在家里是不是在木筏完成的前一天啊，咱们就开始做木筏，在木筏完成的前一天，索拉在他们有个小孩有个秘密基地，是一小山洞里，山洞里出现了一个全身带着类似于麻布袋，其实就是一个黄土黄色一个斗篷的一个，看也看不到是什么人，就是看着漆黑一团。然后这个人呢就说什么，我是为了看这个世界的门而来，这个世界是相联系的，什么与黑暗相联系的世界将失去光明的世界啊，就是，反正索拉就听不懂，索拉听了半天没听懂，然后好像问你是谁啊，你看这人，哎，这人就丢了。然后呢索拉就觉得，哎，这怎么回事，不过嗨，算了吧，我还得做木筏呢，做木筏是正事，这出来一个人可能是我看错了，太累了。然后就索拉他们呀继续做这个木筏，想从这小岛出去。另一方面呢，我们就看到其实迪斯尼城堡，这也是一个游戏里的地图，对。然后呢高飞和唐老鸭发现，哎，我们的米奇国王，米奇在这里是一个国王，他一个职责呢就是守护这个世界，所以他就是以这个米奇国王的身份被大家所熟知，在这个世界观之下。然后发现米奇国王不见了，米奇国王就留了一封信，就是说啊，他们看这个夜空中的星星一个接一个都消失了。其实在王国之心的世界里，夜空中的星星都代表了从这个世界看到的其他世界，对，就是各个星球就是一个世界，对。然后就是说既然世界一个接一个的消失了，那我要调查这事儿，我的工作不是维护世界和平吗？然后就跟特拉他自己就出去了。然后特拉高飞说呢，这事儿第一个呢也别让美尼和你杰米尼和那个特拉亚你媳妇儿，你别让他们俩知道，对 Daisy 你别让他们俩知道，其实他们俩已经知道了。然后另外呢就是说你们也有个任务，你们需要踏上旅途寻找一个使用钥匙的人，让他，然后和他呢，这个就是剑刃使者，你和他一起行动。最后，在美尼王妃的引荐之下呀，然后带着杰米尼，就是那个匹诺曹那只蟋蟀，对，他给说杰米尼，你们带个记录旅程的人吧，带着杰米尼，然后他们三个人就是决定啊，乘坐积木船前往信中，米奇给他们一个线索，你们到轮回镇找一个叫利昂的人。顺便提一下。那个高飞他是迪士尼城堡的警卫队长，对，然后他是拿着盾牌战斗啊，迪士尼队长。然后唐老鸭是宫廷，好像是宫廷大法师吧，对，宫廷首席，对，他就是整个迪士尼城堡魔法最强那个人。哎，没错，其实这个设定上我后来查资料的时候还写了一下，就是为什么高飞作为警卫队长或者说骑士团长，他为什么不拿攻击性武器，因为高飞一直想的是守护别人，他也不喜欢
正面战斗，所以他一直拿的是一把盾。对，那个美国队长嘛，是吧，美国队长啊，高飞队长。对，然后唐老鸭三个人就这样乘坐他们坐的一个特殊载具叫积木船，根据 米老鼠说的，你们到轮回镇去找一个叫 Leo 的人，他能帮到你们。另一方面呢，我们在看到命运小岛上这几个小孩，哎呀，木筏做好了，做好之后呢，我们看看 哪天趁大人不注意，我们就可以踏上旅程了。然后他们那天看天色晚了，我们先回家吧。回家之后呢，当天晚上突然间外头开始刮暴风雨，然后索拉一看外头，我操，这不行啊，这暴风雨我的木筏不就是要散了吗？索拉就在喊了一声，说我出去看一眼。然后他们这时候还有索拉妈妈说，对，你早点回来啊。对，这个时候是有索，就是我们可以知道索拉父母是跟他住一起的。对，然后他索拉来到这个命运岛上，他看到天上浮着一个巨大的黑色球体，这个黑色球体不断的在吸着岛上的一些石头啊、树啊什么，在都被吸到了这个黑暗的跟黑洞似的空间之中。那岛上，而且他到了这小岛，发现这个木筏不见了。但是他除去木筏之外，他看到了利库和凯利的两个小船。然后他觉得，我操，利库和凯利也来这个小岛上了。那我们找找利库和凯利去哪儿了。首先呢，他先看到了利库，利库看见这个说，哇，大门已经打开了，我们可以踏上前往其他世界的旅途了。对，他看起来特别高兴啊。啊，然后利库还回身跟索拉一伸手，然后跟索拉说，咱们一块走吧。索拉没看明白，但是这个时候利库就逐渐被他身下出现的一个黑颜色跟黑洞似的东西就给吸进去了。然后索拉想伸手接利库，他们两个手啊手对手这么啪一擦而过，也没接着，然后利库就消失了。对，然后索拉就看利库没有之后，与此同时索拉手上出现了一把，就是咱们开始说梦中有个声音教他这个有个武器怎么使，但这把武器就大钥匙出现在他手里了。与此同时身边出现了好多黑颜色的长跟小蚂蚁似的怪物，对，非常经典的形象啊。然后他就通过这一边拿着这个我们就知道是剑刃嘛，他拿着这个剑刃一边消灭着这些出现的小怪物，一边到了他们那个秘密基地，就是小山洞看着一个一脸忧愁的凯莉看着这个门，就是他们那小山洞里有打不开的门。然后呢，凯莉看了索拉之后一个幻影就跟索拉重叠了，但是紧接着凯莉就消失了。索拉还是不太明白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索拉就被这个命运岛上的黑色黑洞给吸进去了。等他再醒来，他到了一个叫轮回镇的地方。刚到轮回镇，索拉还没缓过神来，身边出现了一个挺高大的男子，画风感觉似乎有点不太一样，对，跟他完全不一样。然后这个人呢，可能大家玩过 FF8 的话，一下认出来，哎，这不是斯考尔吗？对。但是在这个地方呢，他叫利昂，对，就是狮子啊，利昂。对。然后利昂一看索拉手上有一把剑刃，就是似乎要考验一下索拉的实力，就和索拉打了一场。然后在一看索拉这个剑刃实力惑人驾驶呢，就把索拉就是先接了回去，因为觉得索拉在这块可能也是从其他地方被吹到这个世界，他世界可能毁灭了。在利昂接回索拉的时候啊，唐老鸭和高飞也来到轮回镇了。对，他们遇到了爱丽丝，就 FF7 的爱丽丝，然后在爱丽丝的帮助下也到了同一个地方。对，然后呢，唐老鸭高飞就在这个房间里头见到了，在爱丽丝带领下来到了利昂所在的房间。利昂和高飞他们两个人就开始，他们这两拨人吧，就开始给索拉讲课，说你比方你那个小岛，你的命运岛其实是被一种叫无心的黑暗力量所吞噬了，你打那些小怪物呢都是一些无心这样的敌人，你手里的剑刃正是能消灭无心同时能够拯救世界的这么一种神奇力量。嗯，对。而且唐老鸭和高飞他们两个的目的其实是根据米奇国王的信中要求找到一个使钥匙的人和他一起踏上旅程，正好面前这个索拉就是会使钥匙的人。对，所以就根据国王的命令，他们两个就跟着索拉一起开始冒险。哎，是，然后就是正好索拉他们紧接着他们仨商量，那我们下一步去哪？索拉就说，哎，我有两个好朋友，一个叫利库，一个叫凯利，我不知道他们俩去哪，我还得找他们，但是他们可能也跟我一样吹到了别的世界了。然后唐老鸭高飞一听，哈，我们也找国王，我国王也不知道去哪个世界，那咱们一块儿吧，正好咱们一块儿行动。所以他们踏上了各个迪士尼世界的旅程。在他们踏上旅程不停地往返于不同迪士尼世界的时候，他们也遭遇到了迪士尼世界来自于
迪士尼世界这种 IP 里面的黑暗势力的影响。对，而在这个黑暗势力的反派之中啊，迪士尼这些里的那种里头担任头目的是一个担任头目的人，可能还不清楚是谁，但是他们明显就是包括像阿拉丁里头的甲方，对，还有像虎克船长，对，他们都能在一定程度上操纵无心来对索拉和其他迪士尼人物要干的事情进行一系列的阻挠。而且这些迪士尼的反派他们在会议室里还不停地监视着索拉 一行人的动向，对，总之就是阴谋很大。然后呢他们还说啊，我们要在这个不同的世界中寻找七个光之七公主，具体干什么呢他们也没明说。在旅途的过程中啊，索拉很多次就看到了凯莉的幻影，当他们就是在旅途走了很长的时间之后又回到轮回镇，就是我们要向利昂聊一聊，报告一下现在我们都干了什么事了。索拉走着走着啊，终于见到了他一直要找的利库。利库一看，哎呀，我也找着索拉了，这不是挺好的吗？然后索拉就邀请说：“利库，要不然咱们一块走吧？你看我这手上东西，啪一下揣俩坚刃。”利库一看，嗯，你怎么有这个？我现在可厉害了，是吧？那个怪物都能打得赢，而且我这还有两个帮我的好兄弟。看这个利库呢，就有点，哎呀，你这。我是来帮你的，你这一看你怎么来帮我了，就有点什么态度不对。我自己也行啊，就是咱们俩不是找凯莉嘛，咱俩干脆分开得了，我找我的你找你的，咱们分开找得快点。表面这么说啊，其实利库心里有点不服，嗯，就是一直在小岛上我是当你大哥的，我带你玩，现在你好像你还带我玩，你也看看自己几斤几两。然后呢在轮回镇索拉一看利库走了有点失落，但是没办法，大家心都是一样的，我们要找凯莉嘛，而且也拦不住他。对，然后索拉就回到了利昂的面前，然后从利昂的口中得知呢，哎呀，这个黑暗势力迪斯尼反派的老大叫马雷菲森特，就是睡美人那个魔女，对，安吉丽娜朱莉，对，安吉丽娜朱莉扮演的那个角色嘛。对，然后无心数量的不断增加和通识其他的世界都和他的所作所为直接相关。同时呢我们如何阻止无心，利昂他们也说啊，我们有之前啊在有一个研究者，他叫安塞姆，他一直在进行无心的研究，他有一堆研究记录啊，我们称之为安塞姆的笔记报告书，如果你这个报告书能找到的话，就我们对于反击无心能有一个非常好的帮助。然后这一波人在里边聊得特别好，大家有说有笑，又看到了新的希望。然后没想到呢，这个时候透着窗户，在利库旁边，利库不仅看着他们，利库旁边就站着他们说那个幕后黑手马雷菲森特，对，隔墙有耳啊。马雷菲森特就说：“你看，我说的没错吧？索拉早把你忘了，你看他那个鸭子、那狗，是吧？他们杠杠的，你无所谓，你知道吧？根本不愿在乎找你，我帮你。”你知道凯莉是吧，我给你想办法。然而这个利库啊，其实是在他进入那个命运岛的时候，他被黑暗的那个洞所吸进去之后，他就被到了黑暗世界，被马雷菲森特给捡着了。马雷菲森特呢一看这个小伙子他能使剑刃，而且马雷菲森特觉得剑刃这个能力可能对我有帮助，于是就把利库给拉拢了过来。对，其实是相当于骗吧，哄骗的过来。对，但是利库其实这个时候他也没不清楚他自己的有坚韧这个实力，但是被马雷菲森特看穿了。对，然后呢，另外呢，马雷菲森特不是说要帮助利库找凯莉吗？其实这事儿吧，魔女这个马雷菲森特有点不厚。其实马雷菲森特早就知道这凯莉在哪儿，他跟利库之间的交易就是说，利库，我现在要找七个光之青主，你把他们给我弄过来。你把他们弄过来之后呢，我告诉你凯莉在哪儿。利库有点对这个事情不择手段，因为他觉得这些人和自己没有关系，我其实就是一心为了救凯莉，让我做什么脏活累活我也干。然后干了一阵呢，马雷菲森特觉得你干得不错，而且通过他的监视啊，他也明白了，索拉你下一步要去哪儿，所以就跟利库说啊，那个凯莉我找着了，他在那个虎克船长的船上。嗯，对，就是那个彼得潘的反派虎克船长。对，然后就跟利库说你去那个船上。与此同时呢，索拉也来到了这个船上。他们在这个时间啊，索拉再次遇到了利库了，这是第二次，第一次不是轮回镇吗？从利库的口中，我们索拉知道了原来凯莉的心没了，他现在只是一个身体，
他利库本来是想把当时在这个世界的匹诺曹的心挖出来放到凯莉的身体里，这个事情有点残忍，因为匹诺曹可能就此就死掉了。对，他就相当于牺牲一个跟自己关系不是那么大的人，然后去救自己的朋友。但是这个时候的索拉就说你不能这么干啊，是吧，你这么干这个和那些邪恶的人有什么区别。而他们在这个事情的争执导致了两个人最终意见不合，而且发现利库身上开始燃指了一些黑暗的力量，并且能通过自己开一些黑暗的传送门。嗯，对，也就是利库看着我索拉我没法跟你聊了，你就和马莱斯恩特说的一样嘛，你就天天顾着和鸭子和狗玩，你根本不管我们俩死活，那我你不救我救是吧，我走了，你把匹诺曹，然后你把匹诺曹救走了我也无所谓，我还有其他的办法。带着凯莉，利库就从索拉一行人面前就消失了。索拉呀，他看见燃指黑暗力量的利库已失去心的凯莉，他现在心情非常的低落。对，两个朋友现在竟然是这个状态。对，本来以为我找到了俩人了，我们可以回小岛上又开始过平凡的日子了，但是呢一看一个丢了心，一个 沉入了黑暗。在他迷茫的时候，他又看到了凯莉的幻影。凯莉的幻影中啊，这个凯莉身边有一个老婆婆，就跟凯莉就说啊，就跟凯莉讲了一些的故事，这个世界充满光明，而且就跟当时他看到的年幼的凯莉，这个老婆婆就说，无论你看到了多么可怕的黑暗，你也不要放弃，因为光芒是一直存在的。这句话打动了索拉，索拉觉得我肯定是能把利库救出来，凯莉也会有办法。而他们回到了找到了利昂之后，利昂跟他们说，他们利昂找到了利昂发现了马雷菲森特的藏身之处，这个藏身之处就是在于一个叫虚空城的这么一个世界地图上。对，这个虚空城它相当于是融合了睡美人城堡和美女与野兽城堡的两种元素。就在这个虚空城啊，利库再次阻挡在索拉的面前，而且这次啊，利库告诉了索拉，索拉其实你没有使用剑刃的资格。索拉就说怎么可能，你看我手上这个就不是在这儿的吗。然后利库这时候把手一伸，剑刃转瞬之间从索拉的手上消失了，从利库的手上突然出现。这时候利库就说啊，其实啊你没有资格，我才有，拯救世界的人应该是我，根本不是你。开始了啊。然后特拉高高飞这时候有点懵，这时候我们俩怎么办，国王是那么说的啊，跟着那个带钥匙的人走，那边有钥匙，这边没钥匙，怎么办呢？哎，拍拍索拉肩膀，哥们儿，对不住了啊，我们还有我们的活，您好自为之。俩人就是有点伤感，有点不舍，但是没辙，我们有工作要做。对，他们必须遵从国王的命令啊。对，所以就跟着有这个见证能力的利库走了。对，然后见利库也就不管索拉了，就说你自己看着办吧，你该回哪儿去回哪儿去，剩下的事儿你都交给我。就这样啊，利库带着唐老鸭和高飞可以说是扬长而去，索拉一个人看就是有点 又非常痛苦。你说这我还要救凯莉呢，你这利库不择手段我怎么办呢。然后这时候呢，他遇到了来自于美女与野兽的那个野兽，对，他也在这个地方找他的贝尔。对， 他知道贝尔被马雷芬特掳到虚空城了，说我也要来救他。然后看索拉就说，我们其实都是要救，我们救人的心没有变，只是我们可能力量弱一点，但是只要有心在，一切都会好的。就这么劝索拉嘛，索拉呢就和这个索拉也是这么一想，确实是这样。他就想看看周围有什么可以用的武器，哪怕是个小木棒。然后当时呢，正好利库为了嘲讽索拉，给了索拉一把小木剑，索拉就捡起了利库嘲笑自己用的小木剑，开始向虚空城的深处进发。就这样啊，利库不是索拉在野兽的帮助下可以说是如虎添翼啊，主要是野兽都在大输出，野兽这个游戏在游戏里头非常强。对，野兽可能是整个游戏最强战斗力那几个角色之一了。对，就是在这个野兽的帮助下，索拉来到了虚空城的最深处。然后与此同时啊，在虚空城，我们刚才说那个魔女马雷菲森特，她的目的不是为了凑齐光之七公主，她的然后之后呢，他光之七公主都在场之的前提下，虚空城内部有一个被封印的门，这个门传说中背后有强大的黑暗力量，他想通过七公主都在的情况下把这个门给打开。
也就因此开始解锁大门的仪式，因为所有条件都到齐了。我们顺便讲一下七公主是谁吧。嗯，那么首先是灰姑娘、白雪公主、睡美人，然后美女与野兽的这个美女贝尔，然后是阿拉丁里面那个公主茉莉，以及爱丽丝梦游仙境的爱丽丝。那么这里有六个，第七位就是我们的女主角凯莉。嗯，而索拉刚刚来到虚空城之后，她也再次遇到了利库。利库依然在嘲笑索拉，就说你现在也没什么本事，你来这干嘛呀？然后汤拉高飞这个时候就看，哎呀，这个时候该怎么办？我帮谁？眼看着俩人又要打起来了。确实是啊，利库为了显示自己的力量，就对索拉展开了攻击。这时候，首先高飞，我们说高飞一直很明智啊。高飞说：“老子不管，对，老子不管了。”然后就是、我的朋友，对他把盾架在了索拉的面前，帮索拉挡下了第一个攻击。看着高飞走过去了，唐拉一看，得了，我也过去吧。对，这是为了朋友，你这个时间你是使钥匙，但是你也不能这么干呀、啊。对，你不能当坏人是吧？对。然后看着这俩人走了之后，索拉当时就是说了一句至理名言，他终于明白了心是什么样的东西，力量究竟是什么。他说了一句至理名言，就是羁绊的心就是我的力量。就是在这句话之后，剑刃回到了索拉的手中，离开了利库。利库看到这种情景，气急败坏啊！利库掏出了自己的武器。对，那这时候这个武器已经是他那把非常经典的小弯刀了。对。然后和索拉进行了一场战斗之后，利库肯定是不敌现在刚刚就跟刚刚继承了后续机的基拉大河开着自由高达一样，对，肯定是不敌的。然后在一场战斗之后呢，利库也败北了。在这场战斗之后，利库很快就败北了，非常不甘心的利库开始往虚空城的深处逃，开始往虚空城的深处逃去。他想找马雷芬森特讨个说法嘛。然而马雷芬森特这边他发现，操，这开门不顺利，这门没开啊。对，明明东西都凑齐了，怎么打不开呢？对啊，七个人都在这儿。后来发现其实这个门啊是要七个公主和七个心都在才能开，就是要七个完整的公主。对，凯莉呢虽然在这儿，但是凯莉的心不知道去哪儿了，所以这个门也就没有打开。然后索拉这边追随着利库的身影啊，索拉也就不断的向虚空城的深处进发，他也就迈向了他是第一个进行决战的决战之地了。这个系列的一个重要的 BOSS 就要即将出场。行，我觉得啊，咱们本期节目的时间也差不多了。这期节目呢，这个王老师啊，先是给我们介绍这个王国之心整体世界的一个基础，是吧，王老师？是。哎，然后呢，还是给我们透露一些一代的这个故事，然后现在已经截到这个虚空之城的这个最深处啊，要这个进行大决战了，到底怎么样，王东老师？究竟他能不能救出凯莉，能不能从黑暗之中拯救出利库？我们且听下次分解。好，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再见，拜拜，拜拜。